Dere Sokcherton Gunjiktinana Dexil Homaracher Bakons Tender Ton Bichuji Chambe Sambarando Batam Chid There's Ariel Hayekatan Ladon of Genercat Children Tadam Yekanam Ton Andrew Akanji Janam Chesumper Tamch Dirkat Dak Shirtano to Quaradan Sav Lamar and Bochi Dak Shore Pamir Dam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Scosson Tujing Sal de Solo Conozon Dorsim Garaver Pamakara Jimbanya Herna Sozernon Tirtona Jabsa so Quartir Lama Namla Solvandi Zaulan Zibi Jandun Chorniton Tujilon Tonyam Bin Tangava Nakchotam Barabi Teljuchan Kondi Sugar Tobil Honchinaba Tremid the good zero Zavla Solvandi Hipsakan Kinandrola Gypsy Tire Tremid the good zero Tele to Tirens or Water Saran Honchin and Namki and Aljeraba Jimmy be Javla Solvandi Pabanjik Sugar to Jim Chill Drova Taran Judbi Tedahonancho on dressed the Tondan Honchin and Aljeraba Jimmy the Jelly Nekar Solvandi Sherter Jelly Tibo Javala North Tribune one sugar Hawar so I'm punch of Dungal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dia one for Solvandi Tomavati Dixerani Bouton Mantle Manrung Sumundon Zepa Sayulama Dixer Chuji Tambini mi Javla Solvandi Samsochan Korongon Jerembamala I can Turkey Tonbal Honchinapa Merton to the Zobal in Relesel. Wir Milangaka, Borosolvandi, Tonjiter Gombi, Shenleva, Semlapo, Semiriton, Jinbi, Rangelaston. Ran Gombi, Totseder, Batan, Herdulutinium, Shadbavo, Domizala, one Barashan Chivitan, Kadutambi, Janson, Salams of the Pa, Saulami Javla Solvandi. Corson to give Senji, Lapto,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er, Senji, Loop. Rixel Norski, Zencum, Salapi, Chuzo, Domi, Tamtanyo, Bato. Conza Churki, Roxy, Jim Chotambar, Gizon Jean, or New Distandu, Jelsa, Quarta than he, and Showman so around Kalachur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ngomza, the woman Chiji, Potona, it is some Saji, Kanjingo, only the ransom chirkung, some toms at the back. Lama Namla Solvan, the Shertarazon, Yelno Tabatan, Northern Zenbi, Simni the Tolvaton. Var the God of Salarongo, he bar Tirsum Dirsanam G to G, Chindira G the Tolvaration G, Lo Namkatan, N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a Barazobi Sanji, Kuzi, Hirnata Damba. Chabdo Dorjin Chanchimbo Comor, Katsin Daniela Tobrasha. The Tober Shavich, the Zoba Simbo, Honchin Yetik Mundu Tree comes on Lami, Jalontan, Zindin Derni, them Jin in Chabrashibala, Tomar Laton, Varta, Jonton,
Tamarin Jukton Tong, Samyo Bali, Titombo, Laton de Sony, Niba, Jonton Shabak Kamian, Nibar Jonton Shabala, Dur Zobachimbo, Honchinetic, Tomon, Shannon Gorgon Jordan, Somed Lamatam, Bizarjin, Chertavajan, Jitur de Shavandala, Sam, Tomon Shingundu, Tamanang Gormundu. Nyamlin Erguzi Chalak Nilam Poetry on some your ballet, Tombo Tomoshi Mundu, Dakidi Conte Sony, that Terengu Caps Taman Nangundu Sepak Gapt, Tila Lam Tamchit Merdo, Javson Drova. Tabachimbo Shantum Chok the same Kidba, Galkin Digdub Jonwa, Lorji Sanqui Gumdi, Tankin Sosa by Mandel, that the picture doctor by Cassili Sosa, Stobi Hirangilla Shavi tapping Tarsimba, Laminal Jordan, Tugo Pali, Tombo Ringa the Conte Sony, Taterank, Caps Tuba Laminal Jur Shepak kept. The Lamin Alger, the Munjo Kanzon Lamin Lamak Jalonko, Nanga Lamin Alger the Carta Conte Shet Zen, that Terenke Caps Munjo Zimdin Lamin Alger the Shep Cavians. 顶礼大根本上司。祈祷大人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即能获得实生无知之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眼脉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潜心臂王龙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任义、后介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所选的任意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共不共之情形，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披露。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共同外前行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即时归依、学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为愿罪障、连修金刚萨埵。积累随缘之量之共曼迦乐，顿然断除思末之菩萨力积累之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其中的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是第6上师瑜伽，上师瑜伽前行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上师瑜伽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前行备忘录当中继续宣讲上师瑜伽。我的这个当地mun jo kanzam lami jalon tan kanzam lami jalon que zimdi ndani de ta tin tabi de chaque yon risque 而此次宣讲是前行普贤上师言教和前行备忘录相交替结合而在做讲解。对的kanzam lami jalon nang que ta chi tsar jibar de shet mesa chakata zimdi nang tsar jibar de sheyon ri taga karna kanzam lami jalon nang jibar ara chi tan zap sa chakase gunuri timda tana taga kanzam lami jalon nang te ton tsar Nyams Nyamlan Agnat Nanda, the Nyams Lenlux Gunre, Tada Tasa Zimjin Gutara, Shayon Ris. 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没有做详细讲解的，在备忘录当中做了详细讲解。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内容深的，就是深意，或者说实修要，那么就是此等要、实修的要，就在备忘录当中做了讲解。Demdaji, the Kanzam Lami Jalon Tan Zimdinder need the Gentavi, Son Jet
다 디 뮤히 캄보 나갈라 더타 샤트르 요스 다가 트스카리 람보체 든주 샤트르 요스 다가 라마 람보체 몬조 타니에티크 몬조 제바 손자티가 든주 텐타비 손제 샤트르 든주 요 다르스 普贤上师言教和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的法规是源于牛西的堪波安琼。那么长干仁波切也这样讲解。那么仁波切档案这也是说详细讲解前行知识。那么普贤上师言教和备忘录相结合而做详细讲解，有这样的法规。这是我们年底跟我们的还是基本的上这个这个工作来米讲了的认真的你的真特别上去的么子的。这个工作来嘛一上那去了，认真上那去了，的么子的是。心地前行，详细讲解知识，两者相结合而做讲解的。那么有些时候普贤上师单独讲解，备忘录单独讲解，也有些时候是这样做讲解的。对，这个但第小处的有那人呢，第小处能打的告诉这个等于嘛的天南巴拉有那人是。有这样的法规，如此法规般的现今是在这样做讲解的。对，这个跟上咱们下龙的花枝木这个上的人，第认知的大约牛hình看不俺个上的人是。普贤上师言教是由华哲仁波切所选的，而备忘录是由这个牛西的堪波安琼所选的。对。下龙个认知的大声看不俺个空着牛hình龙多个根的呢，大声东部了牛hình的龙多的根的个看不俺个工作来me下龙的。我的东马头斯，东先进满出的东部头斯，这个我的马头斯，先进满出的落西个等于头斯，这个的甚至个用工作来me讲那个我你特啦，先进马头个玩的头斯。हम दोरना नर जिनी का इति को ना कंजन लामी जालनो ते चाचो माज कंबंगा का लों तो कंदंग तो न्योस ती रंगाप सनी का काप्स ते जिमजी जिन ते दासंग कंबंगा संग जिमजी的意思。备忘录是堪波，就是牛西堪波安琼在牛西就是龙多仁波切尊前所提问的。那么提问这是第一次，那么是从这个发心以下提问的1年当中。那么后来一次是从普贤上师言教的开始，那么直到这个发心前后2次，就是说圆满提问了这个普贤上师言教。那么此时所做的备忘录，就是现今我们所讲解的这个备忘录。对。空个的mundu jepok chik gorngai kanzon la mijalno samat tundu tobna mantan khung dorna rnga jirni kai ti dorna mundu chatsan khung tobnyo ti kaps khung tasan longtok jardin tart khung zinnat trineri son那么一次性没有圆满的，就是前后2次就是圆满。在牛西就是龙多仁波切的这个亲传的这个亲语教养。那么此时听闻以后所做的这个笔记，他还堪波安丘的笔记，就是传记当中有喇嘛仁波切也这样亲语宣讲过。哦，也对。这个这个他真他们这一的，这也话是真他一啥，真他一级论送的。这个也话是真他一级马论说，这个也话是真他一级这个论马塔性。因此我们也是这样就讲解的。那么就是有些地方就是很好的，就是做了这个解惑；那么有些地方就是为了做到很好的解惑而做了讲解。对的，这个人啊，
会的这个空根真正密，这个这个才能把了一会子设计的没啷个事。因为没有这个时间去翻阅这个法本，因此呢，就是要很好的讲解，很难讲解透。对，会的已经马上得干，对么子的等等，会的这个第三者嘛是那空根没开始。就是应该去翻阅的，但是所翻阅这个法本的时间就不居住。对么着那么不这个会的没写的去设计的这个的等呢也或者也能买的去的设的那种的会的一个人的送那么不这个送单的。这个会的，一这个就是个那个第四次面上那个，这个是干嘛的这些。那么喇嘛仁波切大人者也这样讲解过，没有翻阅法本，而且是讲解这个讲解的话一点都不好。要讲解的话，必须要就翻阅法本。因此，这个按理是应该翻阅，但是没有时间的话，那么就是说没有时间去翻阅这个法本。这算的，空个圈吃的。会的一个那么的，当然是一个买的呢，他的包的双十的呢就送的呢嘛的，的一样那么的，会的一个空个些里头的买一送，对不对？送得是。那么喇嘛仁波切也就是请于这样讲，有些时候讲解真是也是没有时间去翻阅法本，就是直接拿着法本讲解，就是千万不要如我般的，就是没有翻阅法本而做讲解，这样讲解过。对不对？这的呢？这俺们这会的一三个的呢，人空个嘛这的呢，没开始。是这样的，我也是想翻阅法本，但是没有时间去翻阅。这个这是过去这个是呢，前南班的呢，他年纪这个对不对？人了，去这下节，改了等就那人呢。第个是包的双十一进来，对么会的没的，然后可能吃上刚开始真的下个东西的这个也花钱的嘛哩，天的即使人了去年吃这个改了等上呢，的早日为的会的也花一些，然后可能吃上的。为什么要这样做讲解呢？在座的大众以后有缘分会讲解这个法的。那么讲解知识不要就是拿着法本没有去翻阅法本，而随意就是想讲什么就讲什么。那么这样的话一点都不好。以后居住缘分讲解法知识，那么应该想去翻阅法本，而且应该如实去讲解的。我也得是，的你喇嘛仁波切个人讲个等着送得儿子就是天南巴拉吉那人。这个前南巴给呢，年纪是拉米多送得谁？就是刚生个多送得，他的很高个是。那么喇嘛仁波切大人者是这样教解过的，因此我再讲给你们听。那么你们有一天喇嘛仁波切也这样教解过，那么就是说上师也这样教解过，应该这样去做，应该就去舍命去行的。也对不对？不是的，这个他去年纪个群的嘞，年纪的做起送去的，这几个群的嘞，这次的细节的做起送把带的，他当然个干是，这个去年纪个群的嘞，年纪个算盘的，改起的意思。闻法的方式比所闻之法更加重要，修持的方式比所修之法更重要。如此般的，今天也是同样的，闻法的方式比所闻之法更加重要。也对。第二，他去年比较是，干过的是呢，准的、上的这个去年次，然后到把这当的练过的意思。那么闻法的时候怎么样去做呢？断除过患，而把清净的闻法，就是说取用而去闻法的。我也对，这个年比较是给的mun着跟过你他的年比年次，这比这次下有把他的，刚好当
更学人把他们去更好了，相信做的sem几把当，这个发生做吧，俺的事的不当，更学了，诺基就能什么说话当，这个门子吧俺说话当，这个芝麻粥说话当，这个这些日点吧当，跑的什么粥啦。lapa to tamchi de kidi kong de jichan ne der ta jent de la mi son jit kidi mun shetchal ne ri ritan na lomma gnyam slim bikas ta laglen jurwa laglen an dib kun ris 文法的方式呢？那么在之前在讲前行知识文法的方式和修辞的方式所选班的动机和行为要如理取舍的。那么动机呢，就是要善得菩提心所摄受和明观五种圆满。那么行为呢，就是断除三过、六过、五不耻而一之思想。如是般的而此地去取舍，之前已经讲解过。虽然上师已经讲解过的，但是弟子呢，就是要如理的时常都要实践而去奉行。我也得人嘛都，来民送餐的这些，罗马个来民在这，的娘们的就说老人的不记得，觉得的这个用娘的马意思。因理是这样的，上师虽然讲解过，而弟子就说不应该上师讲解过就应该去实践，就应该放下，而是经常就要做到实践。我也得，这个的年嘛这个他节送这个了，这样子的更好。过了吧子，这个我们那啥吧，对不对？要看呢，这他们这个像他们现在他们这啦，但是他还是这个过去的习惯的这些。对旧的弟子遗忘的，对他们做提醒；而新到的弟子，那么就不懂得的，就是要知道，应该去就是把这个文法的方式知道，应该如理去奉行。我也得是，第二道这个刚弄到更学你做的。جروا لغلنا سين ديب تبك دنا تغير رامسي خك تند تشود نياملن نيامس دلين خينر تغير كمون تكمشن نبزونتي لغلنا منديبنا تغير تنا تشود مارتنا جي تم جد مخيجنا دسي كنره تيمدا ريسين 那么如此般的从动机和行为如理去奉行的话，你也能打坐。那么打坐的方式，你也能如理去修持的。如果从动机和行为没有去，就是说没有去实践的话，你也无法打坐，也不会打坐的。哦，对，然后这个可他们这个吃的，可去去么就那这娘多节节没去吃的，大吃过那不真的。可这个做工我没生真的，对面这这个写的用的。다 체권을이세든 다 체권을이세 대권을이세 중에 토마토스그 주단 대권을이세 지가맥 저렇게 문로니 저때 접고 공고 단나 티다나 바근데 저르발라는 데고 단나 그것이 람식 그치 셈때 nd르용진데 팀다리 더 마인드는 저때 다그 뭐 지금 저기네 다 체권을 와탄들지세 제 제지 몰랐는데 제 미히는데 제지 미는데 팀다리세 那么有些人就问无法打坐，或者有些打坐很长时间无法相续升起念正，有些说安住的本面无法，否则该怎么办？就是这样提问的提醒的。那么当下的话也无法讲解，无法讲解透。那么就是说，应该是按你从前行开始如理去修持，那么自然你就此等都会如理能接受。而是你就是当下问的话，当下讲解无法讲解清楚，也就无法讲解透的。对的，这个吞。 초지 뭐초지 춘럽지 먼럽지 그 다안디 랑 냠는라 고뇽 똑섬 냠 똑바 메지도 문로니 존테 집가 자자 유다데 냠는 마트티 팀지 인데레스 无法打坐，就是也无法如理去修持。那么其相续了知觉受都无法升起，主要就是说没有从这个前行如理去修持所知的。我也得是，
다테르타 걸노도 검색을 바탐치다 손로 만저는 고니 산니 다테른 그 가스 검존라 미잔농 그 짐지는 그 tuba tobi rangil tiprsipi tap tamchikim tartuba lam zammu laminal juji chid ndash kamniens 如此般的动机和行为，如你驱散，而今天所闻的法，就是第六个科判，就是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所有方便中最究竟、最深深的上师瑜伽引导。我也得是，Что бы их ранили теперь себе, там зубачим бог, что бы их то ранили теперь себе, тамчики, тартубанда керзина, ламзаб тавламин намчур дерис. 正悟智慧在自相续升起，或者是大圆满的这个正悟智慧在自相续升起。所有方便当中最究竟深深的方便是什么？就是这个上师瑜伽。我也得让进来基本都比一些让进来是基本是比他们之间他都把来民南就个吃的，KD工作来民讲了那个的送了个。돈덤 향시 집이 네 소소 드바 답이 라지다 돈덤 라미실 코나리 타버전 팀바 모아 히브르샤 시르송 바타르트 다 스토비히 생두주다다나 돈덤 향시 집이 돈옥지게 아들 더 돈덤 향시 집이 이힌데 rangila kibertevshi gona ti ker gonerzina rangila kibertevshi te tsorsagta djonta tege ta toba chirdan laman sanyata damba kona to djubdade ti 신럽 코날리 더 돈돈 lansi bi hibzena to bi hiran jilla chegonrina marto gzan tab gzan de tengun de to 돈돈 lansi bi hiderang jilla chenri zegun to sam nas kun rekona to moaim berte hiberte shago son batar de ris 自相续升起正悟智慧，那么之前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也讲解过，居生圣意志是机智经藏力和居真上师加持，一致他法成愚痴。如此所宣般的自相续要升起这个正悟智慧，或是居生圣意志，那么这两者都是一样的。那么在相续必须要升起的话，必须就是要机智经藏的方便和机智经藏。 居正上师和居住法相为修持这个，而此依靠上师的大悲加持才能证悟的。认为还有其他的方便法能证悟智慧，或者是具生生意智能证慧，那么这种真的是愚痴的，如书所宣的。我也得是，都比起让起来是他们去那个，他们去那个，他都把的。 证悟智慧的所有，就是要证悟智慧，所有方便当中最究竟深深的，就是这个上师瑜伽。哦，也对，这个人这些呢，他是呢，都比一些人进来，基本是这个他，他是他是个是呢，加入他们去了。 투지치와 니치 그 추지 폼보 제트 제르톤 그 손러미안 럭처니 그 딘노도 슴 타바름바 르그 근데 탐치트 스토비 히젤라치스 탑 어리지나 탑 리리스 리턴 티 탐치는 거는데 타르투바트 다 블라민남저
there is 正悟自相续，正悟智慧的所以就是有方便呢，总之就是佛陀大慈大悲三巧方便。那么这个方便有84000的法门、12部经或者3藏9乘次第。那么此等是不是就是正悟智慧的方便？是正悟智慧的方便，但此中最究竟的、神圣的就是这个上师瑜伽的。哦，也对。的，我是达sarja年嘛，怪这个了。他们这个的达个去的用是做把他们这的咱们的都比起这来就是个他儿子呢，他是。Rita na ti tam chi nang chok to cher na to lam nam ju to yin ji ris 那么沙迦尼玛派或者是黄教，或者是瓜基派，那么所有的法是不是正悟智慧的方便？是正悟智慧的方便，但此方便当中最究竟的还是上师瑜伽。哦，对，这个做八千部个mun住。shi mundu ni nungu mundu daga chakchut tang togar lam yonsu zoba tamchita tobi ki rangi la chipse ke tabz erizina tabz rit ritanana ta lami nalmjur ta tab tamchina ke te zammo 同样的大圆满的这个共同外前行、内前行、直断和敦操，是不是正悟智慧的方便？是正悟智慧的方便，但是仍然此中就是最究竟，还是这个正悟智慧的最究竟方便，仍然还是上师瑜伽。我也对，所以看跟着来米加龙的那说个。Where naro pata jagar nalintag the sulakhanang pantita nang ta chod cherno tarta naro pari song retan tartuna stobi hi jelachi gona 그 심은 기바였나 라민난 질라 마프틴나 라마라 마프틴나 스토비히 질라 마르치데 그 다르타그 딜로발라 텐치론데 그 조금 그 과드 그 다르나 딜로와 그 코르코는다 칠름 나로와 그 시 난단디 디탕가 나로와 원보코는데 야르사이 타이온티가 어디 서그 데 토비히 다지 용탁바 그 돈담바 란치집이 이히트 디가스데 질라치요스 쉐바타르데比如说，我们之前在讲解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那罗巴一直迭罗巴，那罗巴在这个印度的南能托市，那么是最大的智者。虽然是最大的智者，但是没有去修持上师、依止上师、正悟智慧，在相续是无法升起的。因此，最后就依止的迭罗巴。那么迭罗巴依止以后，就依教奉行。那么最后呢，就是迭罗巴，就是用他的血蒙蔽那罗巴的头，昏厥以后，当苏醒之时，在他的相续才升起了这个正悟智慧，是具身生意志，在他的相续才能升起的，如此公安般的。对，这个拉玛人不是关键这个等于说那个族亲节出去到土格个人用完他的生活呢做的拉米南人的可能啦的热力。族亲出去到土格个人用完他的生活呢，的用完他的生活呢，的人他的把的拉米南人
也能说个是。喇嘛仁波切当然在讲解到，大圆满的智端和顿超有究竟唯有依赖于上师瑜伽。那么就是说，同样的大圆满的这个智端和顿超要这一道修道要圆满的话，唯有依赖于就是最殊胜的方便，就是唯有就是这个上师瑜伽的如是所宣的。对，这吃的是呢，喇嘛仁波切观真正空格，格林的。我节蓬勃当这空格格里节我节蓬勃个节的那这个萨勒姆用完塔什比是那个达这个空格格里个节的那我节초점 전에 힐진 초점 더 뒤투거드나 다르다그 오돌지 파르바 뒤투거드나 이기선과 그 설때 라마 유진노르 더 들다고 그다 너님 요바 콩치리즈나 첫주도 토거그 람 타르신손그 떡리소 떡손리스 那么为什么会这样？喇嘛仁波切讲解到他的红光身，那么红光身当中有第一道究竟之相呢，就在这个红光身的翼间，那就有这个水晶宝塔，水晶宝塔的中间就有金刚举，金刚举的翼间中间就有这个智慧圣化，智慧就是萨埵的形象，就有这个法王如意宝。那么这个就说明是他这个大圆满的智端和顿造究竟之相。我也得是，这干的是呢，空个格林的我碰个上的，这个我碰个觉得그 다 예담 자료 지tro그 정거 요진데 아까리스나 척척던 토거글람 타르선 손그 스탁리스 那么为什么这样呢？就是说红光，那么红光当中有时候本尊如海积分的这个坛城就在中，就是在这个红身之中呢，因为就是说直端和顿超究竟之相就是如是的。也对。더 큰 걸 척척던 토글 람 탑선 손을 딱래서 디 데르다 척척던 토글 람 탑선 손을 딱다 다큰 거 고슴라 샤진더 더 소 라민 남주른데 코나 냠슴란 손을 다 제우시구나 那么直端和顿造究竟之相，那么就是如是，而此等相呈现于三门，唯有就是主要就是唯了依赖于这个上师瑜伽，而修持上师瑜伽而所得到的果实的。我也对不着说，但是那个你一个人呢，你们各位这个在呢，喇嘛仁波切个的各位的单，的各位的单的，这个人的家的呢，一个人的。지야 그 짐진데 그걸 그 잡더나 짐진데 지야 ndngi lamaram bochi ge niston aniglo dawa chchibe ci nyhe deng rngajo ge gas lamaram bochi ge de jinerese 那么此次喇嘛仁波切就是开始知识，就是这张照片。那么此时我做的笔记是在2002年是11月27号的早晨做的讲解。上午什么的？上午。这俺做了等于真的，那喇嘛仁波切个讲个送安那嘛呢，等于这，今年呢送就空个，但是那喇嘛仁波切个给里我碰玩讲的但是。 这个第节呢，这个开始就确定有呢。这个第节的呢，做这个也是弄这个呢。这开始呢，做把全部个làm呢，各什么个只塔图吧，这上那个làm到
得意思。那么就是这个，就是喇嘛仁波切的亲语所做的笔记的。那么这个是喇嘛仁波切的红光身，红光身的中间就是有金刚诀，金刚诀的就是说意间就是说法王如意宝。那么这个就是大圆满，就是三身。那么修持以后究竟这果实就是如是的。对。那他们知道那特别说个做拉曼南者因素，做拉曼南者因素，拉玛当让是那呢真呢，这个现在的东巴他们是一些爱我的说的那话，可是他这个这个拉达的那因素都算好个些。那么主要就是上师瑜伽，从内上师于一心相融，而就是说这个五种智慧外现三身之果实，就是究竟的相，就是会如此般会体现。但的人，你们这个我们来忙性的觉得的我们卡罗斯个七八这个可能不计这样子你们这马里是，你那的起码可能是什么？这个你到真的是。此就称之为是上师的窍诀。那么这种窍诀在智者的口中是无法讲解出来的。那么此等需要，就是说，因此我做的笔记的。对，让你真的买那个大瓦吃的罗的大瓦这个吃，俺就是这。上马的追，然后人家就去做地当，盖满地当追些些，甚至这个有的人，其实这个干的，但都没现在什么的买这个人个娘子领过那的过那些，人来就是罗马教那，这过那些。那么此等不光是做了笔记，而且是蒙年、蒙月、蒙日的，或者是上午、下午的时间几分钟都这样做了记录的。那么此等是非常重要，不要认为就是这个无益。那么此等自己实修知识，那么自然自己也要居住。那么以后引导他众也需要这种此等窍诀的。对，为了都比起进来就是个他们只能个zammoda lamin namjir yenere jenere koga lamin namjir yenere lamin namjir yenzizga tara takchobazga japjurzi yogonere 那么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的所有方便当中，最究竟、最深深就是这个上师瑜伽。那么是上师瑜伽的这个就是理由，就是要断定，就是上师瑜伽的，必须要有一个校正，要依赖依据的。对的，lam tobihi jilla chipsik tap tamchinan ke an tartubat lam namji ran yenrib zin ke pan mare yenrib zin ke pan mare rangat yenrib zi daddan ke pan mare ozan lat yenrib zi shakudan ke pan mare 那么自相续圣起真悟智慧，所有的方便当中最究竟的就是上师瑜伽。光是说是没有用的，那么自己也说是，或者是对别人也讲解，我就是这个最殊胜就是上师瑜伽。那么这样的话是很难具义的。对，因此lam ta tobihi jilla chipsik lam tartubat lam namji yenzi的这个跟读上不可送。jik long jafjur tak chobaz gonre range na o kando zambo dorjin changa son zina ta tak chok loay na mar samj tak chobaz long jafjur jik dorjin changa son long jafjur daga ngon ke khiba ta triba tam chik te song ya long jafjur ne tak son diang ki chabr chen ta rang sai lama ke jalne son ke mang ke japchurion ta ta o ta te lim samjada gojion rene ra te lam zam lam nam jirke lam tham chiken tartu ba lam zam lam nam yenre zin samzke te ga yon nyan maris 自相续圣起真悟智慧，那么所有方便当中最究竟就是上师瑜伽，应该那么就是那么应该有这个普贤王的这个讲解，或者是金刚持虚部的这个校正，就是以此作为依据，或者是很多
往昔的这个祖师或者成就者的这种教言的依据，尤其就是现今的自己的根本上师，那么所持的教言以此为依据的话，那么自然自己也会深信，那么他众也会相信，这个又是有依据的。没有任何依据，光说是最究竟的话，那么很难相信的。对，他说个当时过比这个呢，参当会是难比他，过了吧，本土公办，那么关键占班确认说，年度第八三月，那么说的两千确说，这多少钱个？他这个呢，当时过把个这个呢，等着送那里送。要看这个弄的人。那么普庄念虚当中，就是虚当中如书所宣的祥好随，就是32祥好的这个祥好随祥的观想本尊，还不如查拉就是观想这个上师更为殊胜人呢。这个说对不对？念着啥呀？第八位，念着第八啥呀？来明说的良心确送的的是。就是念诵信咒，就是百千，还不如祈祷上师一遍更加殊胜，如是所宣。对的，这个阿德古巴个，这个呢说，真的但比拉玛的修，人个修这个嘛，人个叫，人那个他的。刚刚把三级东个我这边刚是的人怎么人家送去的人？同样的，阿字庄念虚当中所说的，均恩之上师在梵顶心间或直接当中观想，那么衔接潜伏的这个悉地，那么此都能得到。对，这个呢，多人像个送那个这个，这个我个开发的这把他们去叫那送呢，他们这个你。对了啊，个当那了啊个，这个南腾那呢，双把带的意思。那么此就属于金刚持所宣的。同样的成就者，祖师成就者就是德罗巴、那罗巴一直德罗巴，那么在传记当中也如是所宣办的。对，大圣个吉人贡巴忙了讲，拉玛贡比讲那米，佐人贡巴忙了讲。lokir lenkir konami son de这个即国从向你等着送的人。那么即工程吧也说是选择生起此地修持虽然多，但是修持上是更为殊胜的。那么就是圆满此地修持虽然多，但是唯一依赖上是修持，那么更为殊胜的，如是所宣的。得当呢，大陆这个你这个这把跟进。龙泉人人因呐，这个我嘛，他这个西巴班子他是一门的这个龙泉班这里个西巴班子他是龙泉班因的，上面龙门嘛这里个，但我嘛我给伊拉参与要弄西巴的因的，他那东东把一些进来结果呢，这个。lama kemaranza laftini de lama kemaranza de nindam jigda de nyankar jil ka gadani sammo jil ne de nyasa de lama khona de trip de lama laftin de tarna de zuba chimbo ka nam jirwa de 금치는 홍천람 지지 더 또비히 돈돈바이 또비히 라질라 지지데 라마 그마란자 코나 접데다 지름 남탄에는 유언리스 同样的，宁迪拜的传真主是无国光尊者。无国光尊者可以说是说，再没有更殊胜的智者，称之为是上一的，就是教你最多者。那么他也是说这个。正无智慧之色，居生生一直在他的相续升起，仍然是唯一依赖于上师，一直格玛拉扎修持上师。白天就是说把这个麻袋就是垫着，那么晚上就钻在这个麻袋里，唯有依止上师、依赖上师、修持上师，最后再相续升起了这个生一智的。对的，这个跟今今嘛来把人呐，空个的图生毛这个在马牛。空个跟亲红线他们怎么去送的他们去到那家的个上节我给大把觉得所有不是说大的这个跟亲
롱친 람점지 이시지 기 지수zon데 다가 조바침보 그 남저가 다다 금친 약티니가 지디고는 다다 조바침보 롱친 니티고는데 제바게 다做成功就是得日子。同样的，执悲光尊者也是说没有做过很大的做文思的。当见到这个无国光尊者的这个教言法本知识，那么就是说升起信心，是为征服而做专一祈祷修持以后，那么最后无国光尊者智浑身色素，而就成为上这个大圆满的瑜伽师的。那么因此，为什么说是编织父子？那么如是殊胜，仍然是如是修持而所得。哦，对，这个。第一把打到这个到这个在那么那么不去关人讲个的空个那面那就是困难的娘是难的这个空个出去托个人个那他身上的个里我去碰不的觉得我去碰不个从你也得第二位是做这个顿他们得到有劲的同样的传承当中的无等的，就是根本上是喇嘛仁波切大安者，也是唯有修持上师瑜伽，那么就是直断和顿操究竟以后成就红光身，红光当中就是本尊如海极分如是者弹指，可以指这个一切途中，那么这样能做到，也是唯有修持上师瑜伽而所成就。我也对的。他这样的，但当地呢，都比起让进来，基本是比他们自己，他土巴，咱们那边人就个真的人说，但都是这样说个是。因此，在此书中也是如是提到了，只想去升起正悟智慧，所有的方便中最究竟深深的，就是上师瑜伽引导。我也，他的人呢，那像说这个拉曼的所有的工作。因此，在座的大众就是主要就是观修上师，那么是要这样去做，这一点大众要认识。对嘛，这个这个，你家人这些的，当然也他们个做起，当然拉玛个做起，当然这个这些的老个工资恶，当然托个些的老个工资恶，对不啦？那么就门那这个，大家上。人家是人，但人这个担保这个，他们那边他们这这个样子，人家的感情的日子。有些是变来变去的，有些时候就修本尊，有些时候好像又在修这个上师。那么有些时候就是单独修个支断，或者有些时候单独修一个顿造，是变来变去的。因此，这个不应该变来变去的，一生当中应该为修上师的。那边他们就都做的다슨 그 예담 좀나 라마다 예담 예르메도 공군들 조 라미 남쪽이 있고 그 다슨 그 척척 겁나 라마다 라미 남쪽다 척척 예르메도 공군 토거 겁나 라미 남쪽 그지다 토거 공군들이야 그 제가 그러나 짬조 겁나 샘티 겁나 도르심 겁데 만드리나 가인나 람남즈 그 자발이 수소스 그 문조 능 문조 자는데 냠슬린 존말 다시 문조 저거 다선 그 단드니 간치 아마르 토리 짐제스 그 로즈 정거나 람남즈 그 즈브존데 그 로즈 정거는 마르토 람남즈 그 자발이 다산즈 그 로즈 마서 소아요 마르스因此呢，就是应该以上师瑜伽为主的。比如说，你修本尊的话，上师以本尊无二应该去修持的。那么修持支端呢，同样以上师瑜伽以这个支端无二去修持的。修持顿操也是以上师瑜伽为基去修持的。那么其他的皈依、发心、念修金刚萨埵，或者说积累资量，也是应该没有超越上师瑜伽的范围而去修持的。同样，这个前行一样的，就是以上师瑜伽，如果超越就是上师瑜伽的话，无法修持，就是包括这个外牵性也是无法修持的，应该不超越上师瑜伽而去修持此等法的。那么对呢，考证这个。或者呢，多生功的告诉，那么到你是没把中的话多就想法了，这样子老板的啥都是，没有用呢。考证，普通
Jean de Tassena, Lamata, Yirmik, Wohomes, and Denjinam Karagom, Amarko, Terta, Resi. 那么同样的，之前我们在修持这个念修金刚萨埵知识与上师无二，这就是说金刚萨埵就是敌你，而且在念诵这个白证明的。同样之前我们所修持的这个往生法，也是上师与无量光佛无二去修持的，应该说是去修持的。就是没有超越上师瑜伽，也就是没有超越上师瑜伽的范围而应该去修持的。哦呀，他们的人，那才的阿古里样的人的吃这个什么的，他们是马上没有。那阿古里样的伊那钱那吧，什么国外也发乱，这个国外的乱就的嘛，就国际面的那些，我们是一起的，国际面的那些乱，我们就3年是。这样反复的强调，其实能让你们更容易理解。理解以后，就是在你们的相续不脱落，为此而反复之后讲解的。呀，他对了，当然就是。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am de tamchida zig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a chuba chubin sole joa julvara go